为了40%的不开机，保质量。哎，这个不臭，这还有点香，好像洗衣液的味道啊。净水不开机，但是这个就不臭了，这个有点洗衣液的味道。然后呢，这个净水更严重了啊！怎么还有人会把手机泡在洗衣机里面洗呢？现在基本上都不是机不离手吗？哎，平换了。保质料不开机，但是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这资料太简单了，充个电应该就能保住啊。